见，开启一段关于回忆、成长和爱的旅程吧。我要等它变呢。哦，有啦，它躺着啦。你看出来了？我也看出来它躺着，我看这个，它躺在那个房子上啊。我看这里，你看到吗？光害太严重。上面那是个躺着的石头啊！你现在看出啊，会不会太慢了？他看这个看不出来啊！加菲猫，加菲猫，加菲猫，加菲猫。那我就可以了。有一台掉下来了。我们播这部分，那你就那你觉得怎么样？对啊，还有。小白，小白，是哥。那你们这种烦，这蛮真的很浪漫，很死人啊。